非常感谢我们的咬人猫请留过啊，能够现场能看到我喵酱的舞蹈啊，真是非常的荣幸，辛苦我们的喵酱了。那么与我们现场的小鱼干们打个招呼吧。现场的小鱼干和今天现场的观众们，你们好！提前祝大家圣诞快乐，谢谢。喵酱不愧是我们的萌系女神啊，打招呼都是尤其那么可爱啊！能够提前与喵酱共度圣诞呢，相信我们现场的小鱼干们也和我一样有此刻的感受，无比的兴奋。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准备了几个小小的问题，来非常期待喵酱的回答。第一个呢，喵酱这是第几次来到重庆，对重庆的感受是怎么样？如果是作为嘉宾的话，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第2次。然后，如果是作为游客的话，也来过2次了。对。哇，可以。在即将到来的圣诞节呢，喵酱与大家分享一下自己的圣诞计划，比如说圣诞的节日装扮啦，去哪里游玩，或者在哪里举行。其实我刚刚是不是少回答一个问题？就对重庆的印象，重庆对我对重庆的印象是好吃。对，昨晚到重庆就赶快点了外卖，点了一桌子外卖，就像过年一样，吃得特别开心。然后重庆的人也特别的热情，就今天现场大家的应援，真的都已经感染到我的心里了。然后我觉得我自己跳得比以往都更卖力的样子，就是非常开心。然后关于圣诞节的计划的话，其实大家如果有微博的话，今晚可以关注一下。今天晚上会发布一个小小的惊喜，就是也算是提前给大家过圣诞节了。那么这个就是一个福利了，然后请大家关注咬人猫的微博啊。第3个问题呢，看到喵酱微博有发自己剪刘海的血泪史，那么对于剪刘海这件事呢，有什么技巧可以教给大家吗？血的教训就是技巧，大家都是这么过来的，就是都是从狗啃的过来的，对，慢慢就习惯了。那么第4个问题呢是，喵酱看到我们今天的现场是一个游乐园，这是一个其实最为流行的那个3D、AR 和 VR 等高科技的游乐场。那说到3D、VR， 那么想问一下喵酱，平时在游乐场里面喜欢哪些活动，或者是害怕哪些事情呢？我如果说是去像游乐场的话，特别喜欢过山车啊，或者一些比较好玩的室内的一种4D 或者 VR 的那种过山车啊什么的。然后最害怕的是跳楼机，对，因为跳楼机我怕失重，对，就是咚这样。咚！我看你现场跳舞其实真的很好看，我觉得跳舞机对你来说没有，我会崩溃的。好的，那我们第5最后一个问题了。又一次来到重庆了，有什么想对我们现场的你的鱼干们有什么想说的话吗？想对大家说的话就是谢谢，然后谢谢大家今天就是抽空能够到现场来看我跳舞，然后以后我也会继续加油的。我希望我自己的作品能够带给大家的是快乐和积极向上的这种感觉，然后也能激励大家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和自己擅长的事情。对，我会加油的。好，掌声鼓励一下。感谢喵酱这次喵酱很开心来到了重庆嘛，然后希望以后都能来我们重庆来玩嘛。对，一定。就是接下来呢，就是你们特别喜欢的抽奖环节。这个环节呢，我们只有1个幸运儿，中奖的小可爱将可以上台与我们喵酱签的玩偶1只，以及与喵酱进行合照。然后呢，听起来是不是令人相当的激动？接下来请认真参加我们的参与方式，拿起你们的手机，然后拨打我们这部手机的电话号码，第1个接通的成功的听众就是我们今天的第1个幸运儿了。这个很难吧？我觉得这个估计大家都占线。好，接下来就开始念手机号码了，176哇2332 9892。好，让我们喵酱来接这位幸运儿。哇，真的能有1个了。看是谁的电话在通话中。
喂，喂，哦，太多人打了，咱们别那么急，行不行？有一位打就可以了，不要那么多。我还想跟他来个通话，然后我们重新再打一次，结果他没有好不好讲话。我们重新再打一次。哎，重新打一次吗？他哎呀，我们又有一位17749935470。好了，接下来的朋友就不要再打了。来，苗酱，我们来。啊，可以接通吗？喂，你好，哇，是个妹子。那这位第一位的幸运儿来到我们的舞台。来吧，来吧。那就2位吧。2位吗？对，因为刚刚接通了。那我们就2位吧。只不过他没有硬接我，他没有接通我。好，接下来这位小朋友不要再打了，或者是1871633。好，请不要再打了，谢谢。曝光你们的电话号码，害不害怕？好的，是我们2位可爱的小姐姐啊！哇，哎，不是，我们的小姐姐上台了啊，2位。那么，请问一下，这位小姐姐真的是看得有些眼熟呢？然后我们采访一下你吧。不是小姐姐的哟。大家知道白刃吗？哦，知道。对，没错。白刃是我以前的 CP， 但是他最近在干嘛？我也就保密吧。来，妹子，到你介绍啊。我忘记介绍了啊。我今天是空贝的妹妹，叫贝空。好，大家好。来，妹子。大家好，我也喜欢喵酱，谢谢。那就是你们2个非常的幸运嘛。那能不能说说你们2个的中奖的感受？来，让我们今天空贝的妹妹贝空来说一下她自己的中奖感言。是这样的哈，其实今天我很运气还挺好的，因为我知道手机可能是信号比较好吧，然后也可能是和喵酱比较有缘吧，然后站在这会说话。可能是我们今天的姐妹关系。好的。其实我有些话待会儿想，就想单独采访一下，就是单独和喵酱聊一聊天，可以吗？为什么呢？不，就一个问题，喵酱，你今天穿这么少，冷不冷啊？啊，我好热的，你看我现在已经开始流汗。是不是现场的所有观众热情把你搞？对，因为其实本来是会比较冷，但是我一进到这个场就特别的暖和。哦，那我们这样把问题交给我们下一个小姐姐，好吧？你主持人的就是饭碗已经被抢走了。我在说什么？我觉得就是想不到这个运气太好了。就是那种我们在电话里面打招呼的感觉，会不会不太一样？对，比较腼腆。看来这位小姐姐真的是激动的说不出来话了。好，然后呢，你们可以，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2位幸运儿，然后跟你说，苗苗，今天毕竟我们是姐妹，对不对？我们是不是可以？群众的呼声就是这么高。为什么？你们说出。告诉他为什么。他们没有意见。那喵酱，我可以抱你吗？我都没有抱你，凭什么抱？因为我主持把你给压下去。好了，然后呢，就是我们2个幸运儿，然后跟我们喵酱，然后自拍1张。握个手吧。握个手吧，可以。
这个手今天不洗了。你抱着呗，今天也是小公举，来。好的，下一位小姐姐。为什么他都可以，我不可以？我今天也是小姐姐呀。人家比你好看，就是这么任性，对不对？好，乖啊，一会儿回去哥哥抱一下啊，没事儿啊，好，没事儿。像我爸爸一样，哎，这就承认了吗？让你占便宜了。好的啊，然后呢，就是一会儿我们2位幸运儿呢，然后去后台跟我们的工作人员联系。玩偶，你想要台上自拍吗？那我们的喵酱能不能满足他这个愿望呢？有趣 ，Jingle Bells，Jingle Bells， 铃铛，小朋友们。这就很过分了。现场的朋友们全部都没有照，就你一个人吃独食，对不对？我不仅要吃独食，我还要霸占你的主持位。可以。好，但是呢，我们后台的工作人员告诉我，我们的玩偶只有一个，是我们咬人猫铅笔签名的一个玩偶。但是呢，这位可爱一个不知道是啥性别的小公举，跟一个非常漂亮的小妹子，然后呢，他们2个将划拳石头剪刀布来争取这一个玩偶。但是我觉得现场的朋友们可能会让小妹妹赢。妹子，这样，妹子，我出石头，你出剪刀，好不好？好不好？看来人家妹子都不愿意，全凭实力，各由天命。好，3、2、1，咱们的空贝小哥哥赢了，但是我觉得我们应该是不是3局2胜？好，那我们将先进行第2轮，3、2、1，平了，对不对？最后一把，你要出什么？没有说什么，我觉得你这个主持人好坑。好，那我们第3轮，3、2、1，还是他赢了。恭喜这位小公举获得了我们的一个签名玩偶，虽然说我也是不愿意给他。好，来吧，开心吗？开心。群众不开心怎么办？那就不开心。回去找他哈，请大家登录斗士要上镜，找这个主持人算账。好，这位小妹妹非常的可惜啊。然后，但是呢，我们还有一个兔子，虽然说我拿这个兔子怪怪的，一会儿咱们下去找空贝哥哥不对，贝空姐姐，我们换好不好？我们换一个好不好？接受一下吧，好吧？好，谢谢，感谢我们2位小可爱吧，是不是？好，请慢走，请慢走。好的，然后现在我们2位一个看着有点男不男女不女的小可爱对，然后完事儿了吧？你对此有什么看法呢？不要讲。我觉得他运气挺好的。对，很过分，对不对？他今天其实是运气挺好，其实第一个拨通的也是他，对，那是命天定之人，天选之人，没办法的。
掌声！辛苦我们喵酱了。然后呢，希望能在我们的重庆留下美好的回忆。最后呢，喵酱还有什么话送给我们现场的鱼竿们呢？今天已经圆满的把2支舞蹈带给大家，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开心，然后希望大家圣诞快乐，拜拜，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好的，刚刚不是有一个叫背空的人抢走了跟他的独照吗？那么接下来一个福利就是我们的喵酱与现场的粉丝们进行一个大合照。这位兄弟不要那么狂，我们的板子很贵的，经费要钱啊，知道吧？请不要拥抢我们的粉丝们，请抓好秩序，好吧？掌声和呼叫声，欢送我们的咬人猫。请慢走，请送我们的咬人猫。是有些观众是恋恋不舍啊，反正谢谢我们的喵酱，谢谢大家今天对本次活动的支持。明天呢，也就是24号，同一个地点 TOPS 极致炫耀场将会有非常精彩的宅舞比赛和舞台剧比赛，届时也欢迎大家前来观赏游玩。2017年第2届重庆动漫酷玩 cosplay 嘉年华咬人猫见面会就到此结束了，谢谢大家。